心门，刺透了可能。所想所愿不肯轻易的成全，我们一直有伞的魂，风雨同生，将余生陪衬。而你从未多问，我不曾相衬，淡字化当真。你是谁啊？还是个女的呀？你把刀放下啊！啊！来，你下来，下来！你上来呀！有本事下来！你来这儿！你下来这个小你有本事样子干嘛？上来呀！你给我下来！你上来呀！下来！你上来！谁？上来呀，两个傻子！走，走，快走！妈呀！看不见我，看不见我，看不见我！哎，不对呀，这么高怎么上去的呢？他还可以更高。嗨，晚上好。我没事儿，你放我下来。那么高的地方摔下来还说没事。忍一下。方才见你站那么高，一点事都没有。平日里柔弱不堪的样子，不会是装的吧？大王这话我听不懂。当年求我，把你从景国带到黎北，你到底图什么？告诉过你，在景国活不下去。景国不让人活，黎北也不让人活了吗？求你带我离开。怎么是你？我们之间难道一点信任都没有吗？我们都有各自背负的使命，不是吗？你有很多秘密，我不想知道。但如果有一天你要是对黎北不利的话，我一定会把你。你会怎么样？你会杀了我吗？睡吧。
出发。检查好车马，出发。是。老娘。你答应过我们去他的人头来捡。我的武功哪能跟他比？我打不过，需要时间智取。可惜买家等不及，你要尽快行事。小美人儿哪里跑啊？多谢救命之恩，薄寒没齿难忘，来日必将报答。刚刚教了你2招御敌之术，多加练习，日后定能用上。薄寒不知，您为何执意让我去追李北的车队？博尔多，李北主将，善交友，懂兵法，有人花钱买他的人头。什么？要杀他？他救过我，这该怎么办？就地休整。昨天我是不是太过分了？走，带你去个地方。昨天你不是还要杀了我吗？还带我来这里做什么？我哪有？看你带我来这么美的地方，算了，原谅你了。好看吗？嗯。